Luna, Luna, May, Luna, Luna, May, Luna, Luna, May, Luna, Luna, May。 老姐，有什么大喜事吗？唱歌非得有喜事呢，我给小猪宝洗刷刷。我去，等会准备烤乳猪吗？小猪宝别叫了，妈妈就是给你洗澡澡洗香香啊。哪有洗澡在厨房的？没看我还在煲汤吗？这样我同时就能干两件事了。老姐，你真会节约时间呢。对呀，嘿嘿，小猪宝妈妈给你洗白白，长大了记得孝敬妈妈。